挥中心也说，全程会由专人确保落实防疫措施，期盼这回访台期间，台美关系双方都能有更进一步的进展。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情况，转身镜头交还给彭丽主播。好，谢谢品宁。接下来看到的是台北市政府建管处诱报弊案，时任建管处施工科的谢姓、王姓工程员等，涉嫌收营造业者常泰金、裕泰坤的贿赂。接着呢，在1天之内就火速的核发豪宅阳明书院明德会馆的使用执照给营造厂商，而业者后续为了要通过阳台违建复查，竟然又大胆的行贿查报队的人员。那么检警调查发现涉案的建管处人员一共有5个人，事后分别是以裁定10到30万元不等的金额交保。至于业者跟白水泡等4个人，也以5到50万元不等的金额交保。全案是朝违反贪污治罪条例侦办。你不拿钱？时任北市建管处工程科的王姓工程员，冒此拼命往下压，一句话都不愿多说，全是因为他涉及豪宅弊案，被台北地检署带回接受调查。有没有什么话说？有没有觉得自己是冤枉的？同样涉案的还有长泰金建设的罗姓总经理，以及裕泰坤营造的王姓总经理，他们被查出涉嫌透过跑照业者黄世勋，利用现金行贿建管处人员，好让